时光仿佛特别钟爱许晴，大把的时光都只从她的心头划过，而未在脸上留下什么痕迹。当同龄的女演员都开始急切的转型之时，许晴仍敢站上舞台，饰演娇憨害羞的少女。而走下舞台的她带一点神秘感，时而散发优雅从容的成熟魅力，时而是娇羞柔弱卖萌耍宝，时而风情万种妩媚动人，给人以无限遐想。近日网上爆出一张44岁许晴的性感海边照，照片中许晴上演角色诱惑，大胆的只穿3点比基尼，在黑色蕾丝网眼妆的包裹下性感指数爆破。而许晴凹凸有致的好身材，皮肤白皙紧致，与如今的各路嫩模相比不分上下，实在是让人惊叹。女神就是女神，保养得如此到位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